知识达学习网线上测验说明，课程收录历届国考考古题，提供学员平时练习，考前验收。点选进入练习即可进入测验画面。若想针对答错的题目重复练习，不需再次进入整卷重新作答，可借由练错题锁定错题，快速进行演练。网页下方什么是练错题有更详细的解说。进入测验画面，可将没把握的题目点选题号前的星号进行标记，之后再返回作答。左侧答案卡会记录答题状况，标记题也会以星号显示。点选方格即可跳题作答，也可点题目下的倒标记题，上一题、下一题快速跳题，争取考试作答时间。作答完毕后，点选交卷钮，可马上知道测验结果。